一题来看一零六题，如果你回去试试看，这个一零六题啊，就是跟我们刚刚讲的这个题目基本上都差不多。那这边的话呢，它的题目叫做画廊展示，那里面的话呢，就是可以借由游标左右移动浏览相片，并且呢哈显示什么呢？相片资料 ，OK。所以你会发现上面就是一个什么 gallery， 对不对？然后它左右可以移动哦，所以当使用者浏览的时候呢，然后并且可以怎么 toss 出来？可以把它显示在下，那 toss 这个比较简单一些些，啊，里面的话呢，它会用到有个 base adapter， 有没有？这个题目里面讲的就是 base adapter， 所以这边的话，我们刚刚也是用 base adapter 容器存放什么呢 ？gallery 所需要的图片，然后呢把图载进来，我想这个部分都一样，那只是说它有一些图的宽跟它的高的设定，你就要照它的方式来做。那做完之后的话呢，其实就类似像我们这一题了哈，我们这一题的一个做法。那你就照这个一到七个项目呢，通通完成，那这一题就拿到20分了，啊，如果各位有兴趣的话，回去可以试试看，啊，把它做出来 ，OK， 这第一个。第二个的话呢，我们在那个6-17页这个 bouquet 部分呢，其实呢，你们也可以看一下，这个部分呢，也是对应到证照考试的302题，啊，所以如果你们有兴趣的话，可以往下找到那个302的题目，其实302的题目呢，也是就是 bouquet receiver 哈，这个地方301通讯录哈，302的话，我在这里接收 SMS 也是类似的方法，OK， 那里面的话呢，就是要我们去建一些东西了哈，然后要去设定那个 Android manifest 相关的设定，那这一题跟我们这个题目很类似哈。那首先的话呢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一题它的完成的结果。OK， 首先的话，我把它执行起来给各位看一下哈。那里面的话呢，第一个就是执行起来之后呢，它就是要等待什么呢？正在检查是否接收到简讯，也就是说呢，当我简讯传给它的时候，它会跳出一个 toss， 表示说，哎，它有接收到简讯，并且可以在我们这个 app 上面也显示简讯的内容或者怎么样的。那可是问题来了，我要怎么样可以把简讯传送给他？因为他一个模拟器，对不对？那模拟器要传送给他，不可能我现在打简讯给他吧，因为两边是不通的。所以呢，在那个 Android Eclipse 里面，各位可以看一下，在应该在这个按钮里面点下去，在右上角点下去之后会看到一个 DDMS， 这个 DDMS 呢，就是可以透过它可以帮我做一些管理的动作。那你点下去之后的话呢 ，DDMS 就跳出来。那这边就是我们模拟器。那你可以看到这边有个什么呢？在这个模拟器地方先点一下，表示我要用它。那这边的话，各位可以看到，这边就有个 emulator 的 control， 就是说呢，有些手机才能做，但是呢哈，模拟器不能做，我可以用模拟的。那怎么模拟？这边有个叫 telephone actions， 就是比如说我要拨电话。哦，那我可以给他一个电话号码，比如说我这边给他一个电话号码，对不对？那底下是不是有个 voice？ 你可以按 call， 按 call 之后的话呢，那手机就会响了。好，手机我看一下，手机有没有响？有没有来电的？电话号码就是这个号码，有没有？你可以模拟一下，要不要接？哦，接一下，哦，那他就可以开始，他其实不会讲话了，反正就是模拟电话来的这个动作。那再来就是说，如果要传送简讯的话，我可以在这边 SMS。比如说我传一些讯息好了，我打一个几个叉叉好了 ，OK， 按个 send 之后的话，各位可以看到我的模拟器里面呢，上面也会跳出什么呢？简讯，而且底下要能够跳出什么？接收到简讯的讯息 ，OK， 类似像这样的一个程式要怎么样撰写哦？那我们首先来看一下第一个哈，这个地方第一个就是界面的部分呢，一样啊，我们先来看，等一下请各位哈先建立一个专案。那专案名称的话呢，就是 Bouquet Receiver EX 啊，这个蛮长的。那你们可以参考那个应该是19页吧，19页上方哈就会有一个范例名称。我想各位请先建立这个 Bouquet 啊 ，Bouquet Receiver EX 哈。那建立好之后的话，等一下我们来看一下哈相关的设定啊，包含就是说界面的部分、layout 的部分呢，我们在上面简单做一个布局好了。这个我先把它讲一下。第一个也是要把这个画面改成 linear layout， 然后里面的话呢，把原来的那个 test view 改一下名称。名称的话呢，这个地方它的 ID 呢，请你给它叫做 TVSTR 好了，就用这个名称。然后呢，里面的文字的话呢，用 AD test， 里面的话呢，请各位
可以把它输入上去名称好了，叫做正在检查是否收到简讯，把名称打上去。那打上去之后的话呢，接下来要怎么利用那个 Bokeh Receiver 呢接收到简讯、哦、我想等一下再来看。OK， 请各位试试看、哦、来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、哦